世人对弘一法师的印象可以用7个字概括：半世风流，半世僧。在出家之前，李叔同是一个风流倜傥的富家公子，同时也是一个在尘世间彷徨的孤独旅人。尽管他有优越的出身，但成年后依然遭遇了爱而不得和亲朋离散的痛苦。这些经历让他倍感沮丧和孤独，但也在苦难中逐渐变得通透和豁达。最终在38岁那年，他看破红尘，皈依佛门，成为了世人敬仰的弘一法师。前半生的种种遗憾，成就了他后半生的平静与从容。正如所有遗憾皆为修行，许多时候遗憾的出现并非为了折磨你，而是为了教会你如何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有人说，人生最大的遗憾莫过于在无能为力的年纪遇见想要守护一生的人，而李叔同也经历了这样的遗憾。16岁那年，他在戏园听曲时偶遇名角杨翠喜，只一眼便深深为他着迷，戏散尽后仍久久不愿离去。而杨翠喜这位平日里难得动情的人，在见到李叔同后也心生倾慕。此后两人几乎每天都会在戏院相见，李叔同雷打不动地坐在第一排，为杨翠喜的每场演出鼓掌喝彩。戏散之后，他化身护花使者，提灯相送，陪她回家。在朝夕相处中，两人的感情日益深厚，李叔同也渐渐萌生了迎娶杨翠喜的念头。然而这世间才子佳人的故事，又有几对能得善终？后来李叔同因事前往上海，而杨翠喜则被人高价买去做了小妾。当李叔同得知此事后，悲痛欲绝，整日郁郁寡欢。母亲王氏见他如此消沉，心生不忍，便迅速为他安排了一门亲事，逼他娶了门当户对的于氏。对于感情之事，李叔同逐渐放下了执念，对于过往的伤痛，他也慢慢学会了释怀。许多人一生中都会经历这样无疾而终的感情，这种感情虽然带来无尽的痛苦，却也必定会在某种程度上教会你一些宝贵的东西。正如象塔兰中所写，命运早晚会使我们和某些人相遇，一个接一个，从而让我们知道我们可以让自己以及不该让自己成为什么样的人。如果有些人的出现给你带来了深深的遗憾与创伤，那或许正是命运以这种方式教你坚韧，助你成长。次第花开中提到，从出生到终老，我们的一生就是一个不断失去和分离的过程。在这个过程中，那些曾与你把酒言欢的朋友，终将因岁月的流逝而渐行渐远。那些曾经许诺要一生为伴的人，也会在某个时刻与你挥手道别。即使如此，你也不必过于伤感，执着于聚散离合，因为那些曾出现在你生命中的人，早已在你心中留下了一片独特的风景。无论未来的路多么坎坷艰难，只要回想起那些曾经的时光，心中便会升起一股温暖的力量，而这正是遇见某个人的真正意义所在。李叔同的一生，命运给了他一个极佳的开局，却未曾让他顺心如意。他爱上了一位女子，却因世俗阻碍，眼睁睁看着她嫁给他人，结交了知己好友，却因时局动荡，不得不各奔东西。他试图通过科举入仕，却屡遭挫败，仅得童生身份。投身革命，百日维新失败，他的理想也随之破灭。家族为了自保，将他和家眷逐出门外，随后母亲病逝，老家破产。这一系列变故令李叔同逐渐看透了世事。人生犹如西山日，富贵中如瓦上霜，我们所追逐的名利、财富、感情，即使得到了，终将有失去的一天。既然结局如此，又何必为未能如愿而遗憾，为不完美而忧愁？李叔同想通了这一点，逐渐放下了对过往苦楚的怨怼，对人生有了更深的觉悟。最终在1918年，38岁的他斩断尘世牵绊，于杭州虎跑寺出家，法名弘一。此后数十年，他以苦修度己，以慈悲度众生，
将生命活出了最高的境界。弘一法师在圆寂之时曾留下4个字：悲心交集。这4个字凝聚了他一生的感悟，也是他给予世人的最后启示。他用一生的经历告诉我们，人生注定要经历悲欢起伏、得失交织、遗憾与圆满的共存。这些复杂的经历汇聚在一起，才构成了我们独特的人生。不必抱怨命运中的苦难，也无需埋怨生命中的缺憾，因为所有的痛苦与失去、遗憾与错过都是人生的必经之路。当你跨越这些困境，便能如蝶破茧，蜕变成更坚韧、更优秀的自己。喜欢本视频的小伙伴点赞加关注，进入主页观看更多精彩分享。